继续来到台中的向上市场，这是食美食的菜市仔之一。平常时人潮就滚滚滚，但是即摆这个疫情的情势遮尔啊歹，菜市仔底摊贩甲民众也是有人甲防疫的规定当作是耳空风，无挂着喙暗，大模大样踅来踅去。有摊贩看到记者咧问，阁会歹势，讲拄才来开门，也袂赴挂喙暗。阁有人看到媒体镜头，则唔甘唔愿，甲这个喙暗挂起来。因为这个向上市场是私有的菜市仔，管理员并无强制力，只会当可劝甲劝导。台中向上市啊，下早啊热热滚滚，去真侪人伫咧买菜。不过真足看，有两个民众踅市啊无挂喙暗，这个档的头家含人客开讲，嘛无挂喙暗；挂货小姐嘛无挂喙暗，人客伫咧继续共款无挂喙暗。现在刚好要求讲要戴口罩无？没有啦，刚下来而已。哦，刚从楼上下来啊。要抵会在啊。哦，嘛是爱抵啦吼。有人讲，才拄开始做生意，袂赴挂；，阁有人看到记者咧家翕，才挂喙暗。伫咧即马疫情真严重的时阵，大家哪会拢感觉无要无紧？麻烦你所有人把口罩挂起来。因为向上市场是私有市啊，管理员无公权力，看到无挂喙暗的人，敢会当好了甲口劝，若是唔听，就会喊卫生局给开罚。我们用什么来罚他？当然，好好跟他讲，他还是会听的。会同我们的卫生局这边这边来做一个联合的一个稽查，才有办法直接做一个开罚。市场是公共场所，以传染病防治法，无挂喙暗可劝听，会当罚3000到15000。要毋过爱有卫生局的人伫咧现场，才会当解开罚。卫生局调查人员人力有限，市府希望民众爱管好家己，配合防疫的规定，才会当度过这摆疫情。